多数美食都是不同食材组合碰撞产生的裂变性奇观。若以人情世故来看食材的相逢，有的是让人叫绝的天作之合，有的是叫人动容的邂逅偶遇，有的是令人击节的相见恨晚。人类活动促成了食物的相聚，食物的离合也在调动着人类的聚散。西方人称作命运，中国人叫它缘分。8月，锡林郭勒草原刚刚苏醒。乌力吉把牛群赶到自家的草场，丰沃的土地给予牛羊养料，还催生了一种珍稀的精灵。晾晒成干的口蘑，含有充沛的鸟苷酸盐。牧民用它和鸡肉一同炖煮，鲜味成倍提升。何福志，口蘑商人，经常驱车几百公里收购蘑菇。口蘑只生长在蘑菇圈上，辨识它要靠草的色深。这种神奇现象得益于蘑菇分泌的一种物质，让草拥有含量更高的叶绿素。何福志要到乌力吉家询问蘑菇的收成。女儿玉凤23岁，大学毕业后回到草原。家里嘛，我母亲她病重，一直需要人照顾。我爸爸呢，现在也50多岁的人了。家里捡的蘑菇都晒了吗？都晒了，就这点儿。就这么点儿。没有白蘑菇吗？没有，就这么点儿片花吧。口蘑中白蘑最为珍贵，晒干后可以卖到2000多元1公斤。今年的收成不多。牧民们已经开始储藏牛羊过冬的饲料，这意味着口蘑季节即将结束。父女俩决定再做最后的努力。这个时候的蘑菇出成也好了，成色也好了，好多人都在打电话催这个白蘑菇。爸，没有，回来吧，走了。口蘑的萌发需要雨水眷顾，预报中的秋雨迟迟未到，老何很不甘心。父女俩决定借宿在牧民家，继续等待。这下雨了，下雨。雨后的草原清新如洗，蘑菇圈上，白蘑终于露出身影。爸爸，你看那边上那个圈，上那个圈去看看去。还挺多的。我看这这么多，快捡吧，它是小丁。何福志父女明白，此后的几天，他们终将得偿所愿。哎，走了，天要下雨了，快回家吧。走。好了哈，我下雨了。哎呀，最好是
狗面炒口蘑的美鱼呢特别多。锡林郭勒向南400公里，张家口，古时的长城关隘，是中原与北方贸易往来的咽喉，更是口蘑的成名之地。白蘑，菌肉肥厚，质地细腻，是口蘑的最上品。开水发胀，2-3个小时后，白蘑恢复饱满身姿。留下口蘑原汤，放入清水，反复搅打，换3-4次水，打1000次以上，直至泥沙尽除。冬笋产自2000公里外的江南，与口蘑初次相见，曾经跨越千山万水。泡好的笋干与白蘑干切片，高汤里煨透，再加重油慢火翻炒。随着油慢慢进入，口蘑片变得丰腴滑润，笋片重新找回爽脆的口感。最后加入口蘑原汤。江南冬笋邂逅塞北口蘑，汇南北，300多年历史的中国北方名菜，不仅造就一种美味，更带来无尽的空间想象。大凉山生长着中国西南地区最具标志性的香料花椒。这种原产中国的植物果实，食用时以每秒50次的频率产生轻微刺痛，触发神经。这种口感，中国人称之为麻。大娄山土家族人懂得如何栽培出最好的朝天椒，其辣度可以达到50万丝高维。这意味着需要用50万倍的水才能彻底稀释它的辣味儿。辣椒从美洲传入中国后，迅速生根发芽，逐渐取代本土的新香料，成为美食的主角。2种食材最终汇聚于一座城——重庆。已是最炎热的季节，但重庆人热衷于一种温度更高的美食。张平用妻子的名字开了一间火锅店，依靠这间小店，他们有了稳定的生活，也有了自己的下一代。深夜10点，漂浮在城市上空的麻辣鲜香尚未散去，闷热的楼道口，张平开始炒料。重庆朝天红、河南新一代混在一起，前者辣味最劲，后者富含辣红素，赋予火锅艳丽的色泽。牛油能有效吸收辣椒和花椒的味道，这是重庆火锅另一个秘密武器。豆瓣和豆豉让汤汁浓稠，姜末的辛香则使辣味的层次更加多元。冒问大红袍麻味浓烈，金阳青花椒香气外向。
比原材料正宗更重要的是张平的双手，不停翻炒，香味物质渗入油中，再经过烹煮，芳香素进一步释放。10年来，张平只相信自己，一个通宵，3大锅底料，供自家店5天的量。除了底料的秘密，火锅的味道还归功于重庆人对食材的神奇处理。黄喉是牛或猪的主动脉，有一层难以撕裂的膜，影响口感。戴上增加摩擦力的手套，小心翼翼地将这层膜撕下。熟练工人1天最多可以处理1000根。毛肚取自牛的第3支胃，重庆人只选用叶瓣部分。它足够薄且面积巨大，表面能吸附大量调料，口味浓重。短暂汆烫后，口腔瞬间感受到的滑，加上牙齿发力后的爽脆，让人上瘾。除此之外，鸭肠、真花、耗儿鱼、午餐肉等平民食材，都在重庆火锅中相逢，并化腐朽为神奇。一般相信，现代的火锅最初是随北方游牧民族传入中原，并催生出不同的形制。北京的涮肉火锅，羊肉细薄如纸，吃的是嫩。云南的菌子火锅，菌菇清甜鲜美，吃的是香。潮汕的牛肉火锅，牛肉丸筋道多汁，吃的是韧。火锅最集中地体现了中国人对于热闹、对于团圆的向往。但是，谁都比不上重庆人对火锅的挚爱。山城里遍布2万多家火锅餐厅，每30个重庆人就有1个从事与火锅相关的职业。花椒和辣椒的香艳相逢，不仅是味蕾和神经之间电光火石般的碰撞，也是亚洲和美洲之间的越洋聚首。2种奇妙的香料携手闯荡江湖，不仅塑造了重庆火热的盛夏味道，也让麻辣火锅染红大半个中国。食物漂洋过海而来，汇聚一处，人的迁徙更是给食物带来巨大变数。历史上，中国的宋王朝因战争迁都，赋予杭州中原的味道。西湖醋鱼，草鱼剖成雌雄2片，雄片下至第3刀时，在腰鳍处斩断。鱼身下入沸水，汆熟后，放入酱油、料酒，加白糖、湿淀粉和醋，推搅成浓汁。这便是糖醋风格的杭州名菜。同样是糖醋味，北方的开封把鲤鱼炸透，白糖、香醋、姜末、料酒，勾加流水芡。
出锅后，放上龙须面，以面蘸汁，这是中原人的做法。从点心上，也能领略开封与杭州的关联。开封灌汤包，经过多次演变，确立了现在的形态。包子皮用死面制作，需要经过3次贴水、3次贴面，使面皮筋韧光滑，不漏汤，不掉衣。反复摔打，直至面团发白发亮，达到色白筋柔的标准。以水和馅儿，使包子内部充满汤汁，同时保证口感清爽。手指飞快，几秒内18个褶，这需要5年以上的训练。杭州小笼包拷贝的是古代开封的工艺，猪皮冻剁细，与馅料混合，皮冻遇热化为汁水，这正是小笼包汤汁丰盈、口感浓郁的奥秘。学者把杭州称作中原在江南的语言飞地，依据是杭州话中突兀的儿化音，一种食物片儿川最能说明这一切。不起眼的铺面，不繁华的地段，然而食客络绎不绝。这家面馆至今只有7张桌子，每日仅营业半天，1年固定放2个月暑假。这仍然没有抵消杭州人对这碗片儿川的热情。每天面馆营业结束，严宝福都要里里外外擦拭一遍。人家问我大概有点毛病，有可能。没有毛病的人，我讲像7日不了，给他几十年来，给他卡，给他卫生搞了来了。有本事给他1个月、2个月，每天都卡，可以说起来不大有的。这种坚持，也体现在老严对于食材的选择上。每天5点，面馆开始忙碌。猪膘肉熬猪油，煮面保持浓香。1年4季，笋的出产总有青黄不接的时候，但为了笋与人的持续相逢，老严会跑遍杭州周边，尽可能把最合时宜的竹笋请到热气腾腾的碗里。雪菜要用头茬菜，叶子和菜梗的比例也要老严亲自把关。笋片与雪菜都是江南味道，一白一青，一鲜一酸，紧跟时令。在汤头中短暂汆熟的面条，显然是北派面食习惯的延续。无论多么惊心动魄的历史进程，落在食物上，都是不露声色的简单。对待传统，开封人有着近乎顽固的执着。新修的古城，仿古的巡游，不仅为了吸引游客的眼球，也隐含了他们的骄傲。如果说近1000年前开封方式结构确立了城市的雏形，
那么上海则为我们提供了一个现代城市的标本。这座城市的口味与它的历史身份一样复杂，精致、时髦，又充满着市井气息。170多年前，上海开埠，西餐连同西方文化强势进入，一度成为摩登时代的高雅象征。但上海人从来都有办法缩短与食物的距离。罗宋汤、炸猪排，最终被同化为上海人自己的味道。土豆沙拉2个套餐。周永乐在国外生活多年，见识过欧美餐饮的不同流派，但内心里，他最怀念的仍然是儿时的上海式西餐。肉锤拍打，使肉质变得松软。拍松后的肉排要过3关：浸蛋液、裹面粉，如此反复。第3遍浸蛋液时，裹上长颗粒的面包糠，这样炸出来的猪排才不会渗入太多油分，口感外脆里嫩。吃上海炸猪排，一定要配辣酱油，酸甜带辛，能有效中和油腻。辣酱油其实是英国舶来品，是一种可以迅速调制的料汁。在广东，有一种非常相似的调味品，椰汁，是广式茶点春卷和牛肉球的标配。而中式酱油则是发酵工艺的产物。大豆洗净煮熟，撒上米曲霉菌种帮助发酵，装入大型竹扁中，让水分挥发，最后加粗盐封缸。在阳光雨露的滋养下，历时半年，才能制成品相完美的酱油。一些人在外滩的西餐厅怀念着老上海风情，另一些人则远赴千里之外寻访第2故乡。1966年，董翠华16岁，第一次踏上西去的列车。那时，10万上海青年奔赴新疆农业生产。我从出了校门就到了新疆，所以我整个这一生成长发光的地方就在新疆。新疆，中国的最西端。这里有着最久远的食物传播史，世界各地的食材和香料在此汇集。哈米提的家人正准备午餐，羊肉清炖，放入擀制的面条。这种肉类与面食的组合叫纳仁。一份上佳的纳仁一定要在最后撒上洋葱。自传入之日起，洋葱就深受当地人的喜爱，并有了皮牙子的昵称。如今，大航海时代引入的物种也传播到这里，成就了戈壁滩上最大面积的辣椒种植。不
不同地域的食材，为一种美食的诞生提供了条件。整鸡剁件，青红椒、土豆切块，糖炒至焦黄，放入鸡块，依次加入川味中标志性的辣椒，甘肃人钟爱的土豆，再用先炒后炖的中原做法，让肉和菜相互浸润。鲜美的鸡汤与土豆中的淀粉形成丰盈的汤汁，最后放入陕西特色的裤带面，五味俱全。大盘鸡不断变化融合，满足着不同籍贯劳动者的味觉需求。新疆的大盘不仅承载着香料和食材，还见证了各族群的智慧在美食上的碰撞。紧邻沙湾的石河子，清代还是个兵屯开垦的小村落。上世纪中叶，来这里参与开发建设的人数以百万，使这个地域的饮食风俗极大丰富。45小时，4100公里。当年董翠华需要花费4夜。大盘鸡、烤包子、架子肉、马肠子、拉条子，曾伴随着他人生最美好的时光。农场的沙土路已经被整洁的马路取代。久别重逢，第二故乡在时间的作用下催生着无数变化。历史对于旁观者是一段故事，对于亲历者却是切身的喜悦和感伤。回到上海，董翠华亲自下厨，知青的聚会少不了大盘鸡。美食是借口，是由头，更是他们同甘共苦的味觉记忆。一种食物，连接起留下他们足迹的两个故乡。在时代的浮沉中，中国人习惯用食物缩短他乡与故乡的距离。60多年前，国民党政权撤退到台湾，驻军家属被安置在眷村。南门市场如今仍能看到各种口味的混杂，四川的豆腐香肠，浙江的金华火腿，上海的桂花糕。不同人群快速融合，为美食创新提供了可能。眷村牛肉面应运而生。牛肉选牛腱心，带筋，含高量的胶质，炖煮后口感弹牙。油锅煸炒姜葱，放入豆豉与豆瓣酱，把整锅料倒入牛骨汤，便是牛肉面的汤头。腱子肉切大块，炖煮入味。面在沸水中烧煮片刻，尽量保持韧性。在台湾，有许多牛肉面被冠以川味的名号，
这很容易让人联想到富饶的天府之国。深海井，自贡市内唯一保留的传统井盐作坊。天车是开采中独有的设备。自贡是四川烹饪牛肉传统最悠久的地方，在缺少电力机械的年代，牛是最主要的动力来源。这里有着2000多年的制盐史，从近1000米深的地层下抽取卤水，再将卤水运送至灶房。中国人对于大豆的转化智慧在这里同样适用。卤水杂质颇多，加入磨好的豆浆，卤水中的钙离子与豆浆中的蛋白质结合，形成固体。反复几次，直到杂质去尽。现在需要时间发挥作用。白色结晶慢慢显现，持续加热，水落盐出。盐工的饭食十分粗放，尤其烧牛肉和台湾的做法神似。豆瓣酱、干辣椒、花椒爆香。倒入事先汆烫好的牛肉和萝卜，小火慢煨。当然，绝不能忘记加盐。自己亲手制出来的盐，可以激发调和出牛肉与萝卜的鲜甜。井盐的生产为川菜提供了味觉基础。哎呀，那个，红烧牛肉，传统盐工菜的代表。然而，它最好的搭配却是米饭。自贡的传统小吃中，也没有红烧牛肉面的记载。关于眷村牛肉面，比较被认可的说法是，籍贯四川的军人迁台后，根据需求不断翻新工艺，使牛肉面的做法最终在宝岛定型。定居重庆的郝志宇返乡，拖着一大箱行李走在眷村的路上。这样的场景重复过无数次。姐姐郝淑芬开了一家牛肉面馆，行李箱里藏着她制作独家美食的秘密武器。父亲闻讯而来，一个老四川人，年少离家，一生奔波。花椒，郝姐让弟弟不远千里带来的香料之一。可以吗？什么？那这个也是新的吗？没办来了。看着就很高兴。人家刚好缺货药啊，这个是那个什么？在牛肉面的名号下，每个眷村又有自己的独特风味。2两面是郝姐的独创，香料正是为她准备。制作辣椒油，操作简单，但正宗的原材料使成品香辣诱人。有了它，即便是最朴素的面条，也可以在瞬间
变得回味无穷。人们用五味杂陈形容人生，因为懂得味道是每个人心中固守的乡愁。眷村的味道，实则是台湾一代人的味道。故乡、他乡，在这里越来越难以辨识。张世忠，退休船老大，生活在浙东沿海的一个渔港石浦。在平静的生活下，老人有着一段不为人知的故事。今年，他想要完成一个心愿，去一趟台湾。在海峡这头，他是父亲、丈夫张世忠；对于海峡那头，他是儿子、兄弟许郎秀。老兄弟呢，你好久未用心啊！想弟呢问哎，总是叫我抱歉啊，请弟原谅。我不讲，不讲都不，我不讲。那家福音。翘菜是这里常见的海产品，肉取出，切段与丝瓜清炒，最大限度保留鲜味儿。翘菜学名贻贝，肉质鲜嫩肥厚，全球各地的海域都有出产，使它成为一道世界美食。贻贝是法式大厨的最爱，香料可以提味增香，葡萄酒的加入既能除腥，又能丰富贻贝在口感上的层次。食谱最常见的吃法是直接水煮，追求海味本身的鲜嫩。如果必须调味，也止于简单的酱油。意了，是那个英文字。台湾的姐夫打来电话，再三确认行程。对于76岁的老人，出远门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柯秀奎，电话那头的姐夫。这是我太太，这个2个孙子，这个60多年的小朋友。自从老伴儿去世，他一直独居。过于清静的生活让他对七弟的到来多了几分期待。富港新村又被称作小石浦，当年象山石浦的渔民随国民党军队迁居于此。渔山岛，家人离开的地方。当时张世忠在石浦镇里读书，恰逢两地隔离，从此天各一方。海岛处于南北洋流交汇带，海产品丰富，礁石上布满翘菜。岁月不饶人，收获与有限的体力成正比。何况真正肥美的翘菜还在海底。潜水采集需要默契配合，一人下水，一人掌舵。贻贝靠竹丝固着在海底岩石上，必须拿铁签将其用力铲下。
年轻人带着收获和老人的心愿回到岸上。新鲜的鞘菜要尽快处理，开水煮到贝壳开启，将肉取出。足丝会影响口感，必须割断。6月到9月是东海休渔期。海边小镇的阳光足够催生出品相极佳的鞘菜肉。张世忠出发的日子到了，鞘菜肉已经晒干，当地人称之为淡菜。看到没有？爹来了，爹！你看，哇，爹了，我不怕了，不行。谁到我屋里？哎，你出来的阿嫂了。阿嫂，我中午去哪里？妈妈那边。这东西了，还有呢。我不知道。给你不吹呢。拌菜，拌菜。老人们认为，此生还能相见，是祖先和如意娘娘的恩德。大嫂在家开始准备晚餐，除了日常的海鲜，她特意准备了金针炖猪蹄。这道菜曾经是张世忠姐姐的拿手菜。一家人在一起吃饭，是所有中国人最为简单朴素的愿望。可对于有些人，要实现这个愿望，却要经历半个世纪的等待。台东的金针花已经进入采摘期，它还有一个别名——忘忧草。客人来了。哎呀，最近你看，蘑菇的丰收，犒赏了草原上的和服制。严宝福一家享受着1年来难得的清闲，为自己做一顿美餐。张世忠归期已到，告别亲朋好友。此别，不知何时还能相见。东方和西方，江南和塞北，人的迁徙促成了食物的相逢，食物的离合见证了人的聚散。然而，究竟是人改变了食物，还是食物改变了人？餐桌边的一蔬一饭，舌尖上的一饮一啄，总会为我们津津有味地一一道来。1日3餐是人类共同的饮食制度，
同样的饭食，在中国却变换出不同的生活节奏，塑造出各异的人生感受。今天，空前丰盛的食物和前所未有的资源困境并存，中国人将如何抉择？